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man。今天我们来玩我们的这个《中土世界战争之影》哈。那这个游戏呢，基本上也快进入尾声了哦。基本上呢，它现在就已经是结局了，但是呢，它还有一个真结局要过啊。这个真结局呢，它需要一些很作业繁琐的一个过程哦。所以说呢，老头可能中间会剪掉非常的多，因为中间的过程实在太繁琐了。那我先跟各位解释一下，什么叫中间的过程很繁琐又很作业哈。首先呢，你要获得真结局的话，你必须要把工程任务全部破完。那这个暗影之战呢，这个其实叫做暗影之战，它后面这个工程任务会变成暗影之战。然后暗影之战呢，大概要打大概十个阶段。那我看网络上查呢，总共意思就是说要打20场就对了。啊，总共要打20场攻守城战，那这攻守城战其实非常的拖台前啊，会让人家想睡觉。所以说呢，老头呢大概先打个一场，到后面呢老头中间会剪掉，然后直接跳到就是最后一战，这样子才有办法看真结局。然后这个系列基本上就结束了。不过不用担心，这个系列呢后面还会有 DLC， 有 DLC 老头啊一样是会继续玩，好不好？不过现在 DLC 还没开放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今天呢就先来打一层攻城战，这应该是攻城吧？我看一下啊，对，攻城战，达兹格鲁姆攻城战啊，打完可能就要变守城了，然后反正就这样子，大概这样打20场，打到你吐为止啊。所以反正中间的过程老头会剪掉，你们都看不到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哦，他这个的真结局呢，其实老头已经看过了。那基本上这个结局呢，如果有看过的人呢，那就当作再看一次啊；没看过的人呢，就把它当作尝鲜体验啊。我忘了讲废话啊。不过我认为这个结局其实对男主角来讲有点太不好了，我觉得啊，有点不是很好啦。不过呢，就是硬要接魔戒第三部曲嘛，硬要接魔戒三部曲嘛。所以说，我们男主角就是有一种就是硬要插进来的那种概念，然后硬要退出，啊，反正就转得很硬啊，他整个结局转得蛮硬的。好啦，不多说了，来吧，直接冲进这个点，是这个吧？没有错。那我们从这边飞好了，这边可以飞吗？为什么这里感觉都不能飞？哦，可以啊，可以飞啊，飞这里。走吧 ，Go！ 啊，这边都是我的伙伴。That's my pride。在我城镇外围想干什么东西？来，我们准备要攻城了，攻这座城。前往任务开始点，应该是这个。哎，我被骗了，在这里啊。所以说，我们是要守城还是攻城啊？不是很懂说。奇怪，这个兽人也是我们的伙伴，不是吗？哎，干什么？算了，不管了，接。魔多之主。哇，这边魔多的等级都好高哦！我们看一下，我们稍微部署一下我们这边的人好了。我们这边只有三个人，好不好？我们稍微来强化一下啊，守城还有分守城的强化部分啊。啊，当然是用最好7500的布方，那个7500的金属墙啊。再来是什么铁门啊，加固了火焰喷射。啊，我们用一下火焰喷射好了。啊，然后这是我们的兽人哦，我们的兽人等级其实都蛮低的啊，有一个传奇，这传奇队长大王啊，蛮兵支援、守卫者支援、猎手支援，哪一个比较贵啊？其实都差不多哎，那我们的猎手支援好了 ，OK， 啊，通通都解锁，我们要把我们的兽人给放进去，为什么这不能解啊？完成竞技场冠军才可以升级我们的堡垒，是不是？哇，这个我就没办法了。好，看我们还是赶紧的，就是把我们的兽人摆进去吧。
这等级都太低了吧？有放进来了，火焰弓承受剧毒，当然是火焰弓承受啊。来，我们再放一只，放谁来着啦？我们这边等级都超低的、欸，我觉得等下直接被秒掉，应该是不会吧？算了，反正让他们去死一死也好啊。我说真的，这样子我才会有更多的位置放一些新的人、新的兽人。来，最后一个，随便放。来，那这个要用钉墙吗？还是烈焰射手？鹰眼射手好了，可以射更远。好了，我们等级348，对面的等级啊341，不知道打不打得赢，打看看就知道了，好不好？废话不多说，开始。这是一场而已哦，一场而已就要这么的麻烦，这么的繁琐、哦。好，你想看打20场啊？你要吐了。火爆的阿尔巴鲁克。守住呀！杀杀！你给我过来！哦，这叫怕火！游侠小子，你怕什么？我看一下。好，弓箭易伤，火焰易伤，他激怒什么？逆中激怒。还可以啦，一中激怒还行，免疫处决。哎呦，叫我的伙伴来，十巨人上，干什么东西？攻击，直接把你杀掉了。不要，我要羞辱你！羞辱他有机会变成更强大的敌人。滚！不要再回来了，21等的嫩逼。好，解决一波了。这边还有一个敌人，还有两个，其实都还行啦，不会难倒，我觉得。下，哦，不会说话，亡骨，还是直接一个怒吼、欸？哎，他怕什么？死不瞑目，可以被逆中瞬间击杀。哎、欸，可恶，想说弄个逆中直接把他击杀掉，还有什么冰霜激怒？那这个就要跑远一点了，不要杀我，我可以来一个逆中击杀。欸、不过他血好少哦，我觉得没有必要逆中击杀他、欸，感觉很快就挂这样一种、欸，逆中击杀哦，有了，嗯，好，剩下最后一位了，最后一位在哪里？我看见了，33等，哇，他已经进去了，冲那么快啊！哎、欸，你在干什么？你们这两个抖什么东西啊？好好打仗不打仗，在那边抖脚，完了，我没有见识了。哎呀，改来最里面的地区撒野，这是我的城堡哎、欸，大哥，我炸！巨兽杀手是哈，你的弱点是什么？哦，生病，我没有生病的。哎呀，畏惧压制。这个就好打啦、啊，他对巨兽有激怒效果，好压制了，羞辱你！再见，还有吗？下一波，我靠北啊，改成小啊！总共几波啊？慢慢来，没关系。我们先从这个31级的开刀一下。都已。哎呀，
阿兹，他看起来好像布鲁兹哦。嫩。哇，我怎么了？我怎么晕了？哦耶，干什么东西？啊，靠杯！啊！别闹，大大，血很多哦。处决你！哦，硬哦！不行，他的意志坚定。有了，羞辱你，全部都羞辱好了，反正这些等级都很低。他错乱了。哦，这个错乱的话，它之后会变超强的哦。当它错乱的话，精神病，这种精神病的兽人攻击都变超高的。啊，就直接骂一下神经病好不好？我先把外面那四三级想办法把它解决掉了。43级是吧？哇，你是传说英雄，要不要传说兽人，传奇的。我们好像惹到不该惹的。他的激怒是什么？懦夫激怒，所以我不能逃跑，畏惧处决。好，那就差不多好打了。冰冻免疫是吧？来，传奇是吧？变成我的伙伴，为我效力吧。啊，来吧，我留下来为我战斗啊！立马转变了，像这种我就要了。传奇呢，能量应该多蛮多的，那个能力应该多蛮多的。再来就一这边还有一只，看一下这只，33等。看它的弱点是什么。骨头收尸者过客，他没有激怒那还好，暴毙身亡。可是我们这里没有毒可以让他暴毙，哎，好吧，嗯，只能用弓箭了，慢慢杀。可是我们弓箭剩一支，尴尬了。哇，他怎么突然不见了？我靠，敌人太多了吧！行呢，哇，毒发身亡，我们传奇挂了。哎，这我们自己人啊。撤离中，不要闹了，大大，我们赢了吗？胜利要撤离了，有没有？一场就打将近要15分钟这么久，20场啊，大哥，好辛苦哦，我的天啊！成功防守地区，守下来了，阶段结束。还没有讲这是第几阶段，表示有点难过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接下来的情况哦。哦，暗影之战第二阶段，太好了，我们还有8个阶段要打。好吧，也只能这样子了。所以说呢，
后面的阶段老头就自己来了，中间老头会剪掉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待会呢，我们再把画面切回来吧，拜拜。好啦，各位兄弟们，终于我们把我们的这个阶段都打得差不多了哈。老头呢花了将近啊很久很久的时间，把这个该死的这个阶段给打完了，就为了打出真结局啊。其实这个游戏呢，本身呢还不错啊，但是呢是可以慢慢体验的。但是由于老头急着要把这个真结局给打出来啊。所以说，老头呢，攻城战呢，从最低阶段打到第九阶段，哪一个阶段不是只有一场哦？最多四场，最少一场。所以说，你总知道这个到底多难打了，总共要打20回合，出估是20回合啦。老头，我已经不知道我自己打了多少回合了，而且每一场回合不一定会赢，而且敌人又超靠背的，好不好？废话不多说，老头今天就要把这个游戏给结束，要封片了。在等他 DLC 出来之前，绝对不会再把它拿出来玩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最后一战了，好不好？葛哈蛇哥啊、哦，有点难念，这就是我们最后一战了。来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最后一战，真结局要把它打出来了。第十阶段，现在是第九阶段结束嘛？我们现在第十阶段嘛？没意外的话，网络上说第十阶段打完真结局就出来了啊！我终于可以结束这场噩梦了，好不好？不过呢，其实也还好啦。这款游戏好像没什么人要看嘛，所以说慢慢打也没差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大概过了这么久，从那一片第几集第八集出完到现在，隔了差不多一个礼拜了吧，还是几天三四天了啊？吹片的人好像也没多少啊。啊，吹片的人大概手指头数得出来吧。啊，不知道为什么这款游戏真的不错玩啊，为什么就那么少人看呢？啊，算了，我也不是很理解啊。我觉得这款游戏没有很糟啊。好吧，或许是口味不一样吧。啊，我的观众群都小孩子嘛，都是那种还在念书的学生啊。对于这种魔兽世界观，可能没有这么大的吸引力。好吧，那也就算了，还是要把它做完嘛。那我们就把它做完吧。这不会不好玩啊，我觉得好玩啊。养兽人呢、欸？你知道我为了打这攻城战，兽人养了不知道几只传说级的吗？还死掉了不知道几只传说。啊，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兽人。哦、啊，虽然很烂就是了啦。啊，左边是敌人要攻过来的兽人，右边是我们的兽人。436等，他们503，基本上还可以。哦，我们稍微看一下，我们的兽人基本上应该都还行啦、啊。哦，怎么那么多史诗级？58级史诗，58级传哎、欸、史诗。而且我这个游戏其实等级不是一切啦，等级还是要有，但是我觉得他的一些特殊能力还是一定要有啦。啊、有些特殊能力会影响之后的打斗，啊、就是赢的几率会越高啦，应该是这样讲啊，好吧，我们不管了，我们就直接这样打好了，好吧，我们不要再做任何的设定了，啊、我们就用巨兽跟一些其他的工程啊，卫兵支援，好，差不多就这样子了，好，来吧，这一局应该会赢吧，不敢保证啊，不过呢。唉，尽力吧。哦，我已经打到滚瓜烂熟了。恐惧肉盾，你看一下，难敌处决，会被处决给重伤，那应该蛮好打的。他的激怒是什么？冻霜激怒，所以说我们不能冰他。好啵。好，在这之前，老头都会很习惯的嘞。啊、去把他们给这个后面的那个工程兽给打爆，然后呢，再设法爬上去，啊，设法爬上去，啊，把他给打爆，哎、欸，算了，我们把旁边这里打爆好了，嘣，哦，没有弹药了，解决掉，啊，这两只就被我们解决掉了，这两只解决掉的话呢，基本上。
会比较轻松一点啊，我认为会比较轻松一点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有人跑进去了，应该是那个处决异伤的吧？55级嘛，对对对，55级。竟然跑到我们大本营里面了。我们外墙被突破了。来来来来来，搞什么东西？烧死你这小王八蛋！嘣嘣，嫩，还不死，好，被烧死了。好，飞龙真的有时候还蛮好用的啦，我觉得。撤离中啊，撤离中，不要理他。OK， 这边还有一只，直接攻进来了，烧死你！火球术，嘣嘣！哇，我被打下来了。地图远，乌尔，来，哇哦！哇哦！精灵之光，嘣！哇，居然愤怒中！啊，死掉了！我说真的，他们现在很硬，很强。我先站远一点好了。麦克本啊，麦克本啊！哦，基本上我不能死啊！要是我死了，基本上就不好打了。嗯，我的兽人死掉了 ，no， 被围死了。哦，还好是很烂的，很烂的兽人，他死掉就算了。这样代表是没人占领。我们去抓这一只。成为我的伙伴吧！来了，来来，保护我，保护我！哎哎哎哎！帮忙帮忙！哦呦呀！精灵之光，嘣！好，这是我的了。快点快快快！臣服于我吧！那我们现在越收集越多，战力越强啊！我们的优势就是我们可以收服他们的军队。谁？卢卡罗逆者。那么烂，你怕什么？食尸鬼恐慌，我们这里没有食尸鬼。他的激怒是什么？诅咒激怒。软壳脑，软壳脑射头就好了。这个嘞，燃烧激怒，完蛋了，各种燃烧，软壳脑四把。哦，不要打我！来，成为我的伙伴吧。我们选择不把他们杀掉的好处就是他可以为我们战斗。好，能抓就抓，战力数量取胜啊，越多胜算越高。好像这个也是变绿色都可以抓了。来来来，通通都是我的。来来来来来来 ，Come to you， 砍屁砍哦，再砍屁砍哦。谁？利斯拉德人，易兰的话大概知道怎么打。我靠，他好多激怒，燃烧激怒，这个激怒就真的不好打了。还剑石免疫 ，Oh my gosh！ 啊，不要！你们继续在里面装逼，找到一只了。不是你啦，
啊，算了，抓一只也爽。这一只，这一只，啊靠！被我把他打死了。啊，算了，没差了，少一个战力了。酸酸酸酸酸，兽人了，加油！怎么那么多愤怒啊？我的天哪、啊，这么多愤怒是要怎么打、啊？来，成为我的伙伴吧。好，我们越来越多人了。Yes, my lord。软壳脑也是。干什么东西？来吧，你也是。来吧！哇，我们敌人，我们战力越来越高了。哇哇，这个痛，这个痛！You cannot hope to defeat us all. Throw down your sword and I may. 格罗姆，机械肉盾，命为激怒，软弱的主人。那边有一只，那边有一只。来，这我的凯山小靠背啊！我要驯服他们，居然是他砍我！哎，我居然得救了！哎，我一点剑士比较安全一点，捡一下剑士。来，叫了部队来帮忙。还不变啊、哦！病为激怒，哇，死一个！我、哦、要把他砍死啊、哦！砍得好，砍得好！啊、哦，我们传奇的兽人把他砍死了，简直是大战啊！我们那边有个六十级的，我们这边有个人快死了，救他一下。有六十级传说兽人。我们可以驯服他哦，不过我先看一下他的能力。他的激怒是什么？命为激怒，所以他也不能快死。哇，十四级烟雾弹，野兽饲料，畏惧处决。靠背，我们怎么兽人被击败了？啊，快死掉了。没关系，这些都是等低的兽人，死掉其实也没差啦。哇，我们死一只。No， 帮忙一下！喂喂喂喂喂，快跑快跑！危险哦！救他救他！得了，救成功！来吧，嘿嘿嘿！我们伙伴越来越多了，好爽啊！慢慢来。哇，这攻击真有高到，这个要怎么打啊？我那边有48级的流血了，我现在是慈悲医护兵就对了啦。哎，这60级的好强哦，打不赢这个60级的哎。这两只59跟60的真的有够硬的，不是我要讲，不是我一个人能打得赢的。哎呀，现在要愤怒状态，试试看好了。咬屁咬、哦！
哎，可以了，打到一定血量就可以抓他们。对啦，我将我的力量献给你啦。跑嘞！好，剩下剩一位了，没人打得赢吗？那我来打。这只要进空，还是不要乱爬啦？用弓箭射吗？干没不行啊！嘿嘿嘿嘿嘿！哈哈哈哈！可恶，我觉得这样用箭矢跟他打、啊。我靠，自爆兵是怎样？靠，被中毒了，那个北西投了中毒弹啊。我必须要来点血量。哎，那是六十级兽人，没人打得赢是吧？靠背啊！我不能再死了。怎么办？这家伙怎么打、啊？野兽饲料畏惧处决，我们必须要先处决他一波啊，才有办法攻击啊。那我要先收集一下怒气了，不然没办法。死一个了，我们的烂兽人挂了。我们刚才想要处决他都不行，一直被反噬，你知道吗？干，这场真的难打，就这么一位打不赢。靠背啊！我死了，烂游戏。嗯？为什么他恐惧了？然后跑，给他跑、啊，不管了。吼一招，吼一招，来，打完了。这个工程要是攻下来了，我们就真结局了。啊，希望我不要死，记得用处决技跟他打，他就怕要死了。他旁边那些守卫，我决定要先杀，麻烦死了。哇，还有那个尸，还有那个巨大化兽人。Much fun. I don't know where to start first. There are so many possibilities. 好了，闭嘴！我要把城堡夺回来，你这个王八蛋！这个真的要慢慢打，对方是蛮强的。哇，他的小鸡鸡是这么的圆圆尖尖的啊！其他的伙伴都不会来吗？上！不要咬！不要咬！不要咬！
我先把他们小兵慢慢咬死，打死他们的小兵，慢慢来，剩下就一对一单挑。别来射！要被毒死了！哇，挂了！野性狂热。干，还有毒陷阱是怎样？处决！哎，干，怎么没有处决到？妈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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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处决，另备良心。去死吧，你这王八蛋！处决畏惧，就是要这样把你秒掉啊！还不死，放大绝啊！我要你死，就是你死，管那么多，还不死？哦。This isn't right. We were supposed to have fun. 哦，反击吗？哦，还好，终结你，结束了，夺回城堡了。我终于可以封片了 ！Oh my god！ 结束了，结束。好，挑一个晋升大王是不是？好，就是你了，六十级的。哇，大胜利！阶段结束，终于真结局出来了。数十年来抵挡黑暗势力。都结束了。Together, we will turn towards Middle Earth. 攻打中土。Talion finally fell. 塔里安最后才是堕落了，加入了九界灵的行列。结果十几年的劝说劝导，终于加入了安利。原来如此，真的是非常的有心啊！啊，我们的塔里安最后呢，还是没有办法啊抵挡黑暗的侵蚀，成为了九界灵之一，第九位界灵。哇 ！In the years that followed.The One Ring was found. 至尊魔戒重现于世，新任的戒指和他的兄弟们前往夏尔。好，我们追杀持戒者，新的戒指出现，我们就要去追杀了。而后 ，After decades of war,
黑暗被光明驱散，又经过了数十年。一支新的魔界远征队，他们在讲的是真正的魔界本传啊。所以说这个塔里安呢，是魔界的前传，魔界三部曲的前传。啊，结束了，然后我也挂了。哦，这个动画其实确实是有哦，《魔戒三部曲》里面有这一幕哦。啊，那个陨石被砸的这个梗啊，埋了将近好几年之久。啊，那个被砸的那个是塔里安，就是他。啊，他已经面临就是他已经死亡，获得自由了。他不再受到任何人的束缚，奔向光明，终于得以安息了。干，将近二十年的打斗与战争呢？哇，他的一生其实蛮悲的啊，悲剧英雄。起初他是为了人类，结果久而久之，居然变成这个样子。啊，悲剧英雄啦，只能这么说，悲剧英雄。结束了，我可以封片啦，这可以把它按掉吗？嗯，略过。OK， 终于结束了，长路漫漫啊，我已经完成了中土世界战争之影的故事了。好，我们可以继续在这个里面游玩就对了。我还有一些未完成的任务，像追杀队长或是获取新装备之类的啊，这是接下来可以继续下去的。然后呢，故事之后还会有新的一些 DLC 啊，到后面呢啊，我们可以继续玩，要等它出哈，还没出，等它出我们就可以继续玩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全部都占领了嘛，对不对？没有撤啦，100%了。OK， 好了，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了。我们终于要先封片一阵子了哈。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。如果喜欢我影片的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，下方留言，我是老头。我们下一次有机会再见面了，拜拜。